改善飞行公安，你龙香港现在系当地时间下午四时十二分，气温系树表嘅二十度，请留喺座位，直至航机完全停定及安全带等到熄灭。到下现在可以启用手提电话，请小心打坐喺上面嘅行李柜，避免物件跌下。离开时请小心砌除身行李物品。如你需要协助，请与地勤人员联络。跟住全体机长员再次感谢阁下乘搭香港航空，我哋好高兴为阁下服务。并希望下次旅途再见，多谢。